完毕，信号等于是正常。总算有信号了。这回天气玩变脸啊！可不是嘛，陈总，这边，这地方气候怪得很，尤其是这个岛，山上山下两个样。你们这是开发还是考古？陈总，孟总，注意安全。可咱不事了。这些古生物专家。 说上话，把这个搬过来，差点搬过来，差点搬过来。到处都是古兽架，下面也不知道是啥地址，弄得很。我们搞了批进口炸药，来来，这边拿过来。陈总，您看，这是爆破方案，这进口炸药老带劲了，炸穿一座山都没问题。可以。这么大阵仗，我不敢动，就等您和秦老板拍板了。炸药已经买好了。哎，钱总，哎。 我在工地呢，哎，我跟您说啊，地层太硬了，不好弄啊，估计得用炸药，还有咱这工程款呢，得赶紧结了，拖欠三个月了，还没完，哪来那么多废话啊？抓紧进度，早完事儿早拿钱。 你看，注意安全啊！哎，你俩下去看看，快！你注意安全啊！哎，你看，这个。
前世集团定会不负众望，将荒岛乐园打造成全球规模最大远古生态主题乐园。应变能力提升了，看来训练没白费，但你也看到了，支架严重影响了你的行动。要是真的在野外遇到危险，你根本保护不了自己，所以这次的旅行计划就取消吧。你答应过我的。你走路都走不好，怎么去啊？对，我就是个瘸子，哪儿都去不了。小凯，医生说了，你是创伤后应激障碍，只要加强复健，腿就能好起来。等你好了，妈妈再带你出去玩。我不是小孩子了，你做的这些只会让我觉得自己很没用。我去休息了。上一期我们说到二年级的大灭绝事件，大多数无法适应环境的古生物就此灭绝，但也有一部分长命地下躲过了这场浩劫呀。据我最新研究，由于全球变暖，冰川上游和水面的生物各位上帝啊，现在我们已经进入了这个隐藏几亿年的远古岛屿啊，那这里啊即将被开发成全世界最大的自然生态公园，小六啊将带领大家身临其境的感受史前世界。我是狗吗？怎么说话的呢？这还不是为了你好。这荒郊野外的，到时候不安全啊！咱们岛的新闻发布会都看了，还不如不出。这里挖出了不少古生物的化石，许多国际大岛都要来这里取景呢。听他吹了，这地方能拍出什么大片儿？白总，你不是说要带我冲浪吗？连信号都没有，你让我怎么直播啊？别急嘛。哎，老钱，老钱，不是有信号吗？还未到达吗？白总，别着急，等会儿就有了，可能信号塔没覆盖到这里。
好玩的都在后面。哎，大家不要慌啊！刚才啊，那只不过是一群迁徙的鸟类。什么鸟类这么大一只啊？刚才飞过去的好像是始祖狮鹫啊！对，就是什么玩意儿？始祖狮鹫。喝水了，小凯。小凯，我看见龙了。你看见什么了也得喝水，拿着。哎，你不是让你在开车吗？怎么还喝起酒来了？美女，无酒精的。白总，白总，你看，这个岛的生态啊，是任何的虚拟技术都无法复制的，开发的价值非常的高。白总，哎，老钱，不错不错啊，咱们再聊。不是。叔叔，哪里有洗手间？哪有什么洗手间，我带你去林子解决一下。走。都虚拟时代了，搞实体旅游，赔死你！就在这尿吧。尿不出来啊？啊，要不要叔叔帮你啊？啊，叔叔别吵了。哎，老头，这绿色液体是什么？都使劲保证就行。在这火！来，火！火了！我啊，我，倒是说呀，大伙儿等着呢，赶紧。他的意思是说呀，咱们得赶紧走。我们也想赶紧走啊！大家放心，这个岛呢是经过考察的，绝对安全啊！对，绝对安全。哎，人呢？哎，谦儿，刚才不还在这儿呢吗？谦儿。
不见尽职的东西。果然是世界魔鬼王魏神寒，性格凶悍，善于偷袭，十分猥琐。千万别动！我们闯入了他的领地。
比你还前马后呢，你竟然想弄死我！不是说这里还有其他人吗？啊，人呢？我也不知道，施工队一直打不通电话，信号也没了。你为什么不早说？这到底是什么情况啊？别吵了，先坐渡轮离开这儿。这个岛还没有开发完成，渡轮是临时租的，早开走了，三天后才来接人。什么？就是他，让我骗人来拍什么电视频？你还我老公！不是要做血投融资吗？来，大伙别吵了啊！有新发现啊！快呀，躲起来！
接我们，想活命的就跟我走。不行，我儿子还没找到。可是你看看，你看看，你看看我们这么多人，啊，不能因为你儿子一个人，难道就要放弃我们所有的人吗？我儿子的命是命，我们的命也是命。求求你，求求你，姐姐，我们都要回家，我求求你了。让我们回家吧，回家。大家赶紧收拾东西，准备出发。你干嘛？把这岛上的东西都拍下来，这是最好的项目策划书。有了这个，你的下半辈子还有你老妈的手术费就都有了。我不相信。我还相信谁呢？都赶紧跟上啊。喂，我和你一起。你去信号站吧，我自己能行。我还欠你一条命。不过先说清楚，你准备怎么找？手表的定位功能已经启动了，就算没有信号，方圆5公里内也能显示到小凯的位置。是我，是我呀！别紧张啊，我们跟着我们干嘛？我呢是山海计划的首席顾问，你叫我老贾就行了。这个呢是我的助手阿雷。谁你助手啊？哎呀，马上就是了嘛，多一个人呢，多一份力量。哎，请他指教啊。啊，跟上。哎哎。Thank you.
把它拔出来。你也被火烧伤过吗？跟妈妈一样。那么久，你俩倒是报个名号啊！我叫张扬。那你呢？肖南。大家这么有缘分，要不要考虑加入沙海计划？大涛，别叨叨了，赶紧的。定位显示，小凯就在附近。先别走了，这里有刚进食的痕迹，附近有大型掠食动物。小凯，你说你平时都在训练他，他肯定能保护好自己的。哎呀，对啊对啊，大自然一定会眷顾他的。背上有东西，宝泉水蛭啊！哎呀，幸亏发现的早啊，要不然小命都有问题啊！
质啊，它会不知不觉地附在猎物身上，吸血，然后放射毒素麻痹猎物。你这伤是旧伤，怎么烧的？哎，我跟你俩说啊，这个岛的生态圈呢，我刚刚观测了一下啊，等一下，这里原来被冰川覆盖，保留了三叠纪的生态系统，地下长眠着众多史前生物，不知怎么就被惊醒了。你们知不知道啊？按照进化理论，大自然本是适者生存，而非强者。这个越笨的呢，进化就越厉害。这是好的，好的，好完美的蛇腿啊！这应该是不久之前退下来的，他好像在准备些什么。越来越有意思了。哎呀，这个岛这么危险，那个孩子是凶多吉少啊！哎，老头，可恶可恶，应该是化险为夷啊，化险为夷。他一定在那边。
灭骨肉，果然是棒棒骨。老头，你可以啊。是吧？我们快走吧。Yeah!
快走！这一带的暴虐古龙都被他们叫过来了。差不多了，哎呀，小花，哎呀，我的老骨头都快散架了。马上到山顶了，老头，要多锻炼啊。照顾一下老同志嘛。我又拖累你了。你在说什么呢？妈妈，你不怕吗？怕。妈妈怕。那你为什么？但妈妈更害怕的是失去你。好了，男子还是不能哭的，知道吗？作为小男子汉，你还要保护妈妈呢。应该是这个岛的地表温度在升高，从而导致了水温的上升。这个地方呢越来越活跃了，也就是说众多的休眠的史前生物呢正在慢慢的醒来啊。哎呦，抓紧时间，我们赶紧离开这儿。来吧，妈妈带你回家。我的信号塔应该就在这儿。难道救援队已经来过了？信号塔看起来已经损坏了，还能用吗？只要信号塔的传输核心没损坏，我的设备就能跟外界联系上了。好。应该还有更强大的生物统治这里。说什么呢？越来越离谱。老头，这里的土壤成分好像和下面不太一样。对，说得非常对啊。我们刚上岛的时候，地层以古土壤层为主，而这里呢以火山岩为主。哎呀，这也太不科学了。除非这两个区域之间是独立存在的，盘古王蛇和暴虐古龙统治着各自的领地，互不相干。由于某次剧烈的地壳运动，岛屿间发生了碰撞，暴虐古龙的入侵打破了原来的生态平衡。
我推测，这两大史前巨兽为了争夺岛上的霸主地位，是在争斗不息。暴虐古龙具有极强的侵略天性，要是他们族群复苏，对现在的生态是灭顶之灾呀。那那条大蛇被打败了吗？那不一定。我们之前看到的蛇蜕，说明那条盘古王蛇正处于蜕变期。如果蜕变成功的话，这场帝王之战就说不准喽。蜕变后会怎么样啊？你这个问题问得好，我也不知道。别瞎扯了，赶紧想想怎么离开这里。别动！你们不能走！你们把这里的事情说出去，我的心血就白费了。我已经很努力了，为什么会变成这样？他已经疯了！我的梦想马上就要实现了。你看，你们不能走。我的梦想马上就要实现了，小哥，你看，
蛇虽然完成了蜕变，但还抵不过物种压制，得想办法帮他。暴虐龙族吸水性，如果让他离开这里，对现在的生态是灭顶之灾呀！用炸药，快把炸药搬车上去。喂，阿林，快去帮忙！找到人呼气了，火一跳车，一定引爆。好。喂，你们能行吗？那还有其他办法吗？妈妈知道，你可以照顾好自己。最薄弱的部位，只要让它失去平衡，盘古王蛇就有反败为胜的机会。陈仙子，快！怎么回事？不是这个。怎么这么多啊？不是，海哥，不是，别吵了，都不是，我去跑。怕吗？妈妈怕，但妈妈更害怕是失去。我不想当一个拖累。
在自然面前，我们终究还是太渺小了。盘古王蛇的出现带给我们一个警示，无论科技如何发达，都要对大自然心存敬畏。这次事件后，东宫已经严重禁止对王古岛的开发，不要打扰岛屿上的生物的生活。好了，这一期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在节目的最后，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最近呢，我会出版一本关于古生物的百科全书，里面涵盖了我们山海计划多年的研究成果。现在发起面向观众征集书页插画的活动，下面就让我们人见人爱的阿雷小助理给大家介绍一下。这本书的名字叫《风中的远古气息》，大家可以尽情发挥想象，把心中的古生物画出来。一旦入围，就有机会获得山海计划的终身会员。哎，你没听错，观众朋友们抓紧喽！目前入围的插画有小凯同学的盘古王蛇的冒险之旅，首先要恭喜他。除了盘古王蛇，现在空缺的插画还有大雪怪。啊，没错没错，还有木星沙、神鱼、大蛇、地底怪、暴虐恐龙，还有魔鬼蛙。对对对，还有猥琐的魔鬼蛙哦。从今年四月起到十月截止哦，大家可以在山海计划网站里头等。只要登记报名，就能获得贾教授的亲笔签名。那还等什么？快发挥你的才华，踊跃报名吧！既不可失，失不再来。错过了这个圈，就没有这个店了。近日，一支海洋勘测队登陆数十年前因陨石坠落而导致海底火山爆发的幽灵岛。科学家在岛上发现了侏罗纪时期植物。日前，已有专业安保队伍登岛保护科学家安全。本台将持续关注此项科考活动，期待在本世纪能有更多重大发现。6月13日星期五晴，在科考队登岛的第八天，无意间获得的一枚巨型生物弹，可能马上就要孵化成功了。我希望它千万不要是……现在是1980年6月13日。星期五晴，温差
到底在哪儿啊？800度了，你知道。我上去了。嗯。哎，对了，你房间有访客。访客。放下，懂不懂礼貌啊你？我叫你放下，听见没有？你好，赵博士。脾气不小啊。有事儿。幽灵岛。我不知道什么是幽灵岛。陨石总知道吧？赵博士，这两张卫星照片可是苏联和美国分别在87年和88年拍摄的。我相信以赵博士的聪明才智，一定会从这两张照片中找到线索的。对不起，我看不出这两张照片有任何线索。你的忙我帮不了，我还有很多事要忙，您先请回吧。同一个地点，不同的时间，绝不可能出现两片形状完全相同的云。所以那根本不是云，而是气团。那么气团的大小，就是磁场叠加后的大小。就是这儿。赵雪莉博士，你也太不够意思了，知道了幽灵岛的下落也不通知我。我是怕你们去送死。哎，光有这张地图我可找不到陨石。那跟我就更没关系了。难道就不想知道你父亲的下落吗？你怎么知道我父亲？真是太可惜了。走。好。我答应你，一起去幽灵岛。
但是你也得答应我，一旦遇到危险，立刻停止行动。好，我答应你。我现在就派人准备船只。坐船可到不了幽灵岛。赵博士，给你介绍一下，他叫拉卡，天才的爆破专家。你身边的这位呢，叫桑吉，是野外生存专家，由他来负责你的安全。光凭欺负女人的本事，上幽灵岛可万万不行。赵博士，你不用担心。看看窗外，那架飞机上坐着的可都是跟随我多年的得力心腹。那边的卫星电话。放心吧，我亲自带队登岛，两天之内一定会找到陨石的。赵博士，咱们下面该往哪个方向走啊？千万别掉队。这是什么？我去过这么多的荒岛，从来没见过这种虫子。怎么会是蛊蛊？蛊蛊是什么？一种在白垩纪已经灭绝的危险生物。强子，强子，小心！已经没有价值了。住嘴！就让他没有痛苦的走吧。
这里可是原始森林，此碑是没有用的。不要靠近。什么情况？杜老板，岔路。杰克，你，伊万，蝎子，原地警备。射击！撤！
take a run again. I bet you feel me, turn it up a few degrees. My imagination, everybody gets the best of me. Oh yeah, she's such a tease, beating lips, nose, knees. I'm addicted to her, need her touching me. Cause she got a bad little waist, and we're tearing down this place. Off to look at and we chase, got some egos to the face. Baby, I don't need no space, got me closer for a taste.去看看，去呀！啊！哎！有没有出口？
我去，奶奶的，居然是一条恐龙！蝎子，杰克，对不住了。伊万，无论如何，我们都要活着离开这儿。必须要立刻终止此次科考。什么时候结束，我说了算。你疯了吗？那可是恐龙！别说是恐龙，就算是碰到了阎王爷，我也要找到陨石。你当初答应过我的，一旦遇到危险会立刻停止。我真的很欣赏你们这些科学家的单纯呢、我答应过的就一定要兑现吗？你这是让大家卖命来满足你的私欲。在座的所有人谁不是为了私欲来到这座岛上的？难道你不是吗？好，你不走我走。在座的还有谁要离开这座岛的？现在站出来，我们一起清算。拉卡，我拜托各位，我只是来爆破的，其他一概不掺和。桑吉，你是怎么想？朱老板，你太认真了。赵博士他是开玩笑的，这座岛这么危险，他能去哪儿？那再好不过了。呵呵，那这样，我就把赵博士交给你，如果出了什么闪失，我拿你试问。不管怎么着，先跟着队伍吧。落单必死无疑。这个家乡的味道。对不起，我之前一直误解你，你还三番两次的救我，谢谢你。别谢我，我只会欺负女人，我就靠这个手段闯江湖的。我更喜欢被女人欺负，特别是我妈。如果我当初再坚持一下，宁死不跟杜真合作，也许大家就不会……明明是我帮你来的，怎么会是你的错呢？杜真说的没错，我确实是为了自己的一己私利，但是当时我的脑子真的一点理智都没有，我只想快点登岛，快点找到父亲。要是连父亲都不找，那就是没有心。这东西我不会要的。如果再遇到刚才那种危险，这是原则。头，便宜点。出来吧，听够了吗？目前的情况，玉子觉得太危险了。玉子啊，我们已经被逼上绝路，没有回头路了。
你是不是怕了？义父，我这条命都是您捡的，我一定誓死保护您的安全。这个是爸爸的手表，你们这些小姑娘啊，总爱哭哭啼啼的。基地里关于这个岛的所有资料都消失不见了，我相信一定会有幸存者，你猜猜会是谁呢？桑吉，抓紧时间收拾一下，马上出发。Yeah.
神鬼全杀！撤！你没事吧？撤！快跑啊！走！你的手臂需要赶紧止血，那些龙对于血特别敏感，如果不止血的话，就很容易被他们发现的。兄弟们，曙光就在眼前，啊！大家振作一点，都给我准备一下，马上出发。陨石的坐标点就在这里，但具体在哪儿，你自己找吧。你现在可以随时杀我。赵博士，你可千万别拿话刺激我啊！在周围搜寻一下，我给你们两个小时时间，一定要给我找到陨石。从现在起，我不会再帮你找陨石。什么？臭小子，你在跟我开玩笑是吧？啊！别忘了，你拿的是谁的钱？哎，我的兄弟都死在这儿了，要钱还有什么用？现在最重要的不是找陨石，是保证大家的安全。那条霸王龙随时可能再回来。
以为是真人。啊，是这味儿。你们没事吧？快蹲下，快蹲下。最近一点都没变，爸，我是雪莉。啊？哦，雪莉。雪莉啊！我的宝贝闺女，爸都糊涂了。你妈呢？七年前就去世了，他走得很安详。我的梅玲，雪莉，爸没想到有生之年还能再见到你。爸，这么多年你经历了什么？这些年多亏了这条霸王龙。
这条霸王龙刚出生的时候，看到的第一个人就是我，由此对我产生了一种很亲密的关系。这些年，就是因为有这条龙，爸爸才躲掉了其他恐龙的追杀。雪莉啊，从某种意义上说，你就是他的哥哥啊，不，你是他姐姐，他是你弟弟呀。啊？ 这是要被开发了吗？哎呀，真是奇迹呀，赵博士！没想到十年之后还能再见到你，真是三生有幸啊！大家都是自己人，有话好好说。给我闭嘴！顾老板，哎，你这是什么意思？桑吉，他可是我们的大救星啊！哎，赵博士，有个小忙，您必须得帮我们。哦，你也想吃树叶是吧？ 赵博士可真是幽默呀！您的女儿要是有您的一半的幽默感就好了。哎，对了，您一定知道陨石的位置吧？告诉我。好啊。那河边这不到处都是吗？你要干什么？我要伤害雪莉。赵博士。 我可没时间跟你废话，只要你告诉我陨石的位置，我绝对不会为难你们父女。陨石不能动啊！陨石的磁场关系到整个幽灵岛的命脉，动了陨石，整个岛的所有生物都会毁于一旦呐！赵博士，我的忍耐是有限度，如果你再不做决定。 这是什么鬼地方？赵博士，你可别耍我呀！整个海岛下面，其实就是海底火山，受磁场影响，火山口喷射的火焰会从地表这些缝隙里喷射出来，持续10分钟左右，熄灭10秒，又会继续喷火。 陨石，我终于找到你了！你找到陨石了，你快把我女儿放了！着什么急呀？等我把陨石的事处理完了再说。拉卡，对不起，
我只能帮你们到这儿了。啊，桑琴，快跑！别想了，快跑啊！该你大显身手的时候到了，看看这个宝贝，它可是全世界最坚硬的东西。轮到你发挥自己本事的时候了，拉卡，不要再为读者卖命了。我不为任何人卖命，爆炸是我的生命啊！哎，没错，在这个时候。才能体现你的能力和本事，嗯，给我把它炸了，炸得粉碎。卡，把你所有的炸药全部用上。所有？对，所有，全部，全部。老板，小心！一哥，你是棒！狗日的，真心啊！走，我们快走！不，你们先走，我必须要留下来。哎呦，爸！慢点。阻止堵车，爸，你不走我也不走。雪莉，爸爸这十年来很想很想再见你一面，但是又怕幽灵岛暴露在世人面前。今天的事全都是因我而起，我必须要留下来保护幽灵岛。桑吉，你带着雪莉走。爸，你不走我也不走。行了，别争了，我们不走。该走的是杜哲。野狗，你没事吧？
这个王八蛋。紫金呢？在我口袋里。拉克，好了没？快点啊！快了，快了，再等一下。忍着点啊！四猛龙怎么都跑了？鱼子，赶紧解决这帮孙子。嗯。范神勇。哎。鱼子，收手吧。让我收手，除非我死。科学家终于打破自己的规则了。啊！兄弟小心！把枪给我。鱼子，鱼子，我知道你尽力了，义父一定会替你报仇的。真没想到啊，赵博士，你竟然能用枪杀人！等我拿到陨石，我就让你一命偿一命，血债血偿！别过来！不要！我的心脏……拿卡，等什么呢？快把陨石炸了！别！不要！炸了陨石，整个岛都会掉入火山，我们都会死的。是你女儿的命重要，还是陨石重要？杜老板，为了这颗陨石，把命都搭上，你值吗？值，当然值。你知道吗？人过了好日子以后，怎么可能再去过没钱的日子呢？我要靠这颗陨石，永远过上好日子。拉卡，等什么呢？炸呀！不要，拉卡，不要听他的。可是我上岛就是为了等这一刻。没错，拉卡，说的对。啊，我们等这个机会等了多少年了？啊？不就是为了炸开这个陨石拿到油吗？得到了油，我们就可以制造威力巨大的炸弹，这不是你一辈子的梦想和乐趣吗？没错，爆炸是我的艺术，我不能破坏自己的规则。鳄鱼是死的，人是活的。这是雪莉、桑琴，你们想用这两块硬币收买拉卡？哈哈哈哈，简直是天方夜谭。快，拉卡，还等什么呢？动手啊！拉卡，我们是朋友。拉卡，出来吧，听够了吗？你们两个今天救了我一命，如果你们有什么需要的，爆炸的，我拉卡随叫随到。这是凭证。朋友，我们是朋友。朋友？啊？短短几天你们就成朋友了？拉卡，你再不动手，我可就要对他动手了。杜老板，我想好了，我不炸了。开关在这儿，引线已经铺好，要炸你自己炸。雪莉和桑琴曾经救过我一命，他们是我的朋友，求求你放了雪莉，让我们走吧，
杜老板。对，杜老板，我们都同意你炸。对，你先帮雪莉松开。放了雪莉，我们帮你搬运石。啊，对，很好，你们最好说话算数。哎，啊，雪莉，你没事吧？站住！都给我站住！谁敢再往前一步，我就杀了他！今天我拿不到陨石，谁也别想活着离开这个岛！拉卡，你可以呀！啊，竟然跟我耍心眼儿，跟我玩呢！你信不信？我回去以后杀了你全家！是你逼我的！趴下！雪莉啊，你后悔来幽灵岛吗？爸，你后悔吗？其实挺后悔的。是啊，前前后后牺牲了太多生命。我们不应该打扰他们。这个世界人不是主宰，动物也不是，谁都没有资格侵略对方的领地。哎，行了行了行了，别煽情了，煽的也不好，鸡皮疙瘩都起来了。哎，我觉得啊，咱们四个应该组成一个专业的探险队。那我的霸王龙不得一起加入吗？爸，我想骑它玩。你不是连马都不敢骑吗？对了，桑吉和拉卡，你喜欢谁呀？爸，你干嘛问这个？